鼻梁尖削露骨的男人，面强中衬。男人鼻表财，女人鼻旺夫，就是说男人的鼻子是代表的钱财运，女人的鼻子是代表夫运。男人鼻子一鼻梁挺肉多为佳，但是如果鼻梁低尖削露骨，这样面向的男人处理问题，偏计一生中多数是贫穷破败，一生中更是没有什么财运可言。印堂低洼，两个眼睛中间的部位称之为印堂，印堂代表的是一个人前途，印堂低陷的人前途渺茫，而且性格脾气差，做事一心浮气躁，所以这样的人一生运气都不好，更别说财运了，更是一塌糊涂。人的印堂以饱满有光泽为佳。男人额头不平，额头不平是指男人的额头塌陷或者凹凸不平，有坑外斜，这样额头面相的男人注定是一生碌碌无为，在面相中天庭主福禄，如果天庭受损，那么这样的人必定没有富贵的命，如果祖上留有家产，可能还会被他们败光。眉毛且眉骨突出，眉毛和眉骨在相学中称之为情与公，不仅有兄弟情，还有亲情、爱情等情。男人如果这里眉毛浅淡，那么代表的是这样的男人是薄情寡义的人，而且有很大几率人到中年不孝顺。眉骨突出的人性格脾气暴躁，不服输，做事心狠手烂，而这样的人一生基本没有几个朋友，没有自己的圈子，平平淡淡的过一生，没有大富大贵的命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